为什么香港的空调这么冷？近期呢，去香港开户的客户回来说，怎么香港的空调开得这么低，差点让人冷到感冒。在香港的写字楼商场空调呢，基本上都是开到20度以下的。因为在香港呢，工作很多时候是穿正装的。香港的冷气呢是按照穿正装的感觉不热为标准，一般呢是在16到20度之间，会让人呢头脑更清醒，工作效率呢更高。夏天去香港写字楼里面一定要记得带上外套。